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王翔，今天要为大家带来 Minecraft P1 模组生存。之前是测试的模组生存，现在是完整的模组生存。然后我的声音，我的游戏的声音还是很小，又把它放大。然后我有2个伺服器已经开启了，不过还是不能去，所以我们要玩这个。要玩这个我绝对不会付再见的。这个是我自己玩的，是自己玩的，绝对不会付再见的游戏。对我来说，我绝对不会付再见。付再见的话，你可以去那个邮箱那个地方可以找到。如果你不想找的话，可以去前几集那边就介绍邮箱给我的，然后你点进去就是邮箱的，就是邮箱的。如果你没看的话，那么请去看一下。如果你不想看的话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不过我有一句话想说的是，这世界怎么没有水呢？我第一件事就是要找熔炉，很那个，非常那个，真的是这个，好了，顺多了，有那个，这个世界是没有石头的，大概吧，要往上看，这世界真的没有石头如果你有看到石头的话，请帮我说一声，那是唯一的石头。我说真的，我没有骗人，真的。有个鸡蛋，而且我旁边刚好就有钻石，真的是他在玩我，而且我又，这是在玩我吗？今天我们生的才不是这个太让了，谁想玩这种太让的模组生成，而且还超级大。怎么了？这里出现了什么状况？然后呢，我的小羊卷毛会变成日常这样子，小卷毛里面会变成日常。如果你有空的话，请可以，如果我有电话号码的话，我可以上传15分钟都没关系，随便，就上传几分钟都没问题。如果我可以这样的话，那我蛮想上传的。好，今天要来创一个，我们就用，这个就叫。王玉祥的这个世界就叫王想旅行，管它是什么地形、种子码怎样的，我都不管。反正呢，我有装干式模组，这样所以很多东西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像刚刚那样，一个镐 ，OK， 再这个斧头，然后就做一个，然后只要我们有了斧头就天下无敌，因为我只要点一下就会木头就会掉下来，
不过现在也有种就是你点一下，它是连树叶都消失，然后它就会给你树苗之类的，反正这样树苗几率不会很大，不过也不会很少，这样子。哦，这个树还蛮大的嘛。到我的平板，好，这应该是不能砍了，因为我这个还没输入，这个是旧版的，所以连一些新的数都还没输入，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先带着我们的工作台吧。然后呢，这是为什么我名称要取王宇翔的理由呢？答案就是我想探索这个世界每一个角落，全部探索完。我这个想全部探索完。如果你会说你是不是？如果你说你是不是疯了？其实我只想看看这个有没有新的地方，有没有新的物质还是什么的。而且我们需要的是水，我们现在就可以，不过等几天吧。冒险已经开始了，所以做好准备。我们会有一场不过我之后会带小狗，差不多。然后不是和平哦，现在不会有人会跟我来了，所以我右转，哦不，我不会加音效，我懒得加。不过我做影片的时候应该会加了。这里没有什么选择，我们还是尽早离开吧。这里还蛮少选择的地方。我们就要游到了终点。然后其实这个船应该是白做，不过没有白做也跟我无关了，没白做没关系。不过我要把这个打翻，看来下船才能打翻。哦不要，手太贱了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 ，OK， 这是我们的旅途。如果其中我们的食物来源就是什么都没有了，拜托，这里的食物来源是苹果。在这么多项目的当中，可以有苹果，只不过呢，主角如果吃到有虫的苹果，不知道他会不会每走一步就扣血一次？我觉得应该不可能啊。我发现了一个空旷的区域，我发现有一个游泳池，我们去山上吗？不过我们也可以沿着水走，沿着湖走，哪里是起点，哪里是终点？起点在那，终点我就不知道，有分两个。我们从起点开始走吧。我只是旅游的人，不是，我只是个旅游的人。在晚上的时候，我建议第二集
我不是我建议的，就是我希望第二季，哇，这船可以过去吗？哦，好像可以的样子。直走，右转，左转 ，OK，继续走。好，我会在第二集的时候，就是会玩生存的。然后第一就是找了合适的地方，我正在弄。在这里。太阳花叫向日葵。好了，我们继续走吧。这个旅游还蛮无聊的。现在 YouTube 都不给我放一首歌来，那我就不放歌了。好。看来只有这只走这样子选择。我不知道这边湖泊会带我去哪里，我不知道，我绝对不是带我去山上。好了，如果你不想看影片看那么无聊，请到。好，看来不能请到。好，那么今天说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米斯姐我的影片，然后我们下期再会。如果不喜欢的话，请不要嫌弃哦。不过我还是蛮喜欢这个系列，因为可以旅游，环岛生存。好，那么拜拜。